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现代新农员阿坤。这一期我想和大家介绍一下我这个耕地的工具，也就是你们看到的这台机器。这是我3年前用了3000块钱在农机市场买回来的。买回来的时候对它还是非常的满意，因为工作效率非常之快。这些土地都是我用它耕出来的。这个设备有个毛病，就是喜欢粘草。然后它这个启动是用这个拉线启动的，现在我们就来启动它。好了，我现在要去耕地了。